2架 F-35战机气势汹汹垂直起飞，直奔目标空域而去。他们收到的命令是去收拾一架美女网红驾驶的私人飞机。很快，私人飞机被左右包夹。这里是北约第一反应大队，你已违反民航条例，请确认身份，请确认身份，否则我们将使用武力。别管他，歹徒要求美女网红正常飞行，不要理会。收到，请回复，否则我们将发起攻击。F-35向私人飞机下最后通牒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布鲁塞尔空管局主任紧急接通了北约指挥中心。这里是布鲁塞尔空管局，你们正在追踪的是一架私人飞机，上面有被劫持的平民，不要冲动。北约指挥官犹豫了，他立刻向国际刑警组织长官通报情况，问怎么回事。长官回复：飞机上有10吨资助恐怖活动的黄金，幕后黑手乔根森等着要用它来策划恐怖活动。事关重大，别管那么多了，直接击落。收到。于是 F-35立刻进入攻击模式，不过他们还是给了私人飞机最后一次回应的机会，不能坐以待毙了。只见塞勒斯和女友抓住机会和歹徒扭打了起来。搏斗中，女探员抓住遥控器紧急输入关键词，美女飞行员看到后秒懂，只见她一个急速大翻转，把机腹的 LED 显示屏电给 F-35。Oh my God！ F-35飞行员定眼一看，飞机上有人质，于是指挥官最终决定放弃攻击，撤回战机。外部危机结束，但内部搏斗还在进行。美女网红把飞行姿态调整后也加入了搏斗，可她哪里是男人的对手？于是她决定智取。只见她趁歹徒一个不注意，突然向下推赶，飞机一个猛子向地面俯冲。巨大的惯性让歹徒瞬间领了盒饭，而机舱里的人也顿时失去了平衡。危机时刻，女探员松开安全带，抢到遥控器，打开舱门。塞勒斯见状，对着歹徒脑门就是一脚，去你个嘚！歹徒总算是搞定了，可这时飞机下坠速度越来越快，地面越来越近，飞行员受伤没法操控飞机，怎么办？快过来把飞机拉起来！快拉！我靠！飞机终于稳定了下来。塞勒斯问女友 ：“You OK？” 女友笑了，刺激。可自己才刚刚开始。这时飞机的液压泵突然失灵，控制不了速度和方向，而前方就是乔根森的别墅，怎么办？赌一把！就在前方小路迫降，只见飞机高速向地面撞去。黄金散落一地，乔根森带人控制了现场，可他的合作伙伴认出塞勒斯的女友就是国际刑警后，立刻决定退出合作。可下一秒，警察及时赶到，于是乔根森开始表演，他们私闯民宅，我是正当防卫。可这时飞机上的大屏开始播放刚才他杀害合作伙伴的影像，原来机上的摄像头一直在工作，证据确凿，乔根森这次跑不掉了。至此，国际刑警成功利用小偷塞勒斯办了乔根森。塞勒斯带着自己的人默默退场，而女友得知自己上司居然下令摧毁客机后，当场发飙不干了。她找到男友塞勒斯，经过这次患难之旅，她知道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在了，她不能错过。也许你以为电影就此结束了，不，还有彩蛋呢。塞勒斯带女友来到湖边，他给她一个遥控器，女友一按启动键，湖面顿时冒出一个大木箱，里面装的正是乔根森的10吨黄金。怎么回事？原来塞勒斯巧妙利用警方利用他的计划，私下用铁砖把黄金调了包。作为一家小偷公司的创始人，他怎么可能做赔本买卖？好了，我是空天，喜欢的关注我们下个视频继续。